上辈子张玲为了几个养妹养弟的幸福，牺牲自己的前途，背起家庭的重担。但是没想到他们长大后，不仅对他这个大哥嗤之以鼻，还准备把他活活整死。他不甘心的死去，一睁眼，他居然回到了几个白眼狼还没长大的日子。张玲，你要是不同意我跟他在一起，我就死给你看。张朵朵的脸上充满了气愤。张玲逐渐清醒，看清楚眼前的事情，他那个所谓的妹妹正拿着绳子往房梁上吊，看起来一副要跟他硬磕到底的架势。这是难道他重生了？我嫁定李大壮哥了，你要是再阻拦我，我以后就不认你这个哥。张玲看着眼前的妹妹张朵朵，上辈子他满心都是心凉，但是这辈子他已经无所谓了。上辈子他一直阻止自己这个所谓的妹妹去跟一个小混混在一起，但这妹妹居然以死相逼，还要跟他断绝关系，数十年的养育成了一个笑话。张玲笑了这一世，他决定成全恋爱脑妹妹。三妹既然认定了李大壮，咱们不应该反对，追求喜欢的人是每个人的权利。张花花脸色冰冷，就好像张玲不讲道理在闹事一样。张玲看向张花花，想到他为了供张花花上学，把自己上学的机会留给张花花，每天在工地上搬砖，就是为了他们的生活费和学费。结果张花花长大后连工作地点都不告诉他，甚至结婚了都把他排除在外，就是觉得他是个工地苦工，有这样的哥哥太丢他的人了。他那些年的付出全都是个笑话，几个白眼狼从来看不到他做了什么，付出了什么，只看到眼前的利益，把他当成一个根本不需要的外人。不过事实上他也的确是外人，因为这三人是他的父母领养的。果然白眼狼是养不熟的。张朵朵，你和那个李大壮爱怎么样就怎么样吧，只要以后别后悔。张玲淡淡道。此话一出，张朵朵大喜，不可思议地看向张玲。大哥你真好，你不用替我担心，李大壮说过会对我好的，只要我能给他生个儿子，我只会越来越幸福。张玲看着张朵朵喜不自胜的样子，心里冷笑，李大壮什么德行他会不知道吗？张朵朵在生下一个女儿后对张朵朵那叫一个折磨，后来张朵朵还跑过来哭诉，质问当初为什么不拦着他，又成了他张玲的错。大哥我看中的男人不会错，张朵朵坚定的道。张玲笑而不语。大哥那我不想上学这事，你看四弟张小张见缝插针，再次提出辍学的想法，你自己决定。张玲看了眼张小张，上一世张小张不好好念书，一直在学校里混日子，成绩经常倒数，经常惹祸，都是他去各种赔礼道歉，结果这小子一次鲁莽把人打伤了，竟然想让他张玲去代替坐牢。大哥你今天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好啊？这话引起了张花花张朵朵的感同身受，他们感觉眼前的大哥张玲好像变得和以前不一样了。我们分家吧，以后大家互不打扰。张玲不再啰嗦，听到要分家，兄妹三人全都一脸震惊。咱们是一家人，我不同意分家。张花花第一个跳出来反对，如果分家，那照顾这几个妹妹弟弟的事情岂不是要落在他身上？哥你也用不着这样吧。张朵朵觉得张玲就是换了个套路，继续不支持他去追求真爱。哥爸妈临走的时候你答应了什么你忘了吗？你怎么说话不算数呢？张小张怕少了张玲这个长期饭票和钱袋子，肯定不能同意。张玲不为所动，他们现在倒是想起来爸妈了，以前让他们逢年过节去趟墓地祭拜都不肯，上辈子他就是对他们太好了，导致自己输了一干二净，这辈子他要为自己活，必须分。没得商量。张玲面无表情地说道。大哥既然你坚持要分家，那我们就分吧，但是财产必须公平。张花花的忽然同意令张朵朵和张小张二人为之一愣。张玲并不意外，因为他知道张花花是什么人，他早就嫌弃这个家里没钱，让他不能过上小公主一样的生活。殊不知如果不是他的父母当初看三兄妹被人遗弃在街头，可怜三人可能早就冻死了。父母一共留下几千多块钱，张玲将家里的存折拿了出来。哥我记得明明有将近两万块钱呀，怎么就剩下这点了？你是不是偷偷把钱藏起来了？张朵朵大声质问。你们三个是喝西北风长大的吗？你们有人在学校打架我不得给人赔钱吗？还有你脸上涂的粉身上喷的香水都是我去专柜抢来的是吗？张玲直接对着张朵朵无言以对。张花花和张小张也心虚的移开了目光。房子是公家的，明年收回，我只要这个房子和父母遗物，同意的话你们三个把钱分了。张玲面无表情地看着三人，三兄妹跑到了一边仔细商量，时不时转过头用不信任的眼光看看张玲。一会儿后张花花点头道，好，我觉得没问题，他可以住学校不用回家。张朵朵美滋滋地认为自己很快就可以住到李大壮家，也不用担心。张小张满脑子都是要钱，其余的他真的一点都不想管，家里这些破铜烂铁还不如钱拿在手里的实在。家产分完，张玲跟他们去了办事处办理了迁户口手续。再回到家里，张玲提醒三人不要再来打扰他，你放心，我们三个离了你也不会活不下去的。瞧不起谁呀？张朵朵撇了撇嘴，以后他跟着李大壮幸福美满的日子还在后面呢，那时看你张玲眼不眼红，各过各的吧。张花花扔下这句话率先搬了出去。大哥你别后悔哦，二姐我们一起走。张朵朵最后白了张玲一眼，直接跑了出去。最后一个张小张也立刻跑了，屋子里现在就剩下了张玲一个人。张玲没有任何不习惯，反而像是放下了什么重担一样，长长的松了口气。他开始思考自己的人生，接下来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要捡起学业考入大学。张玲非常清楚知识的重要性，进入一所高校绝对能让他的人生少走很多弯路。半个小时后，张玲来到记忆中几乎快要模糊的高中，再次来到李老师的办公室门口。张玲鼓起勇气敲响了办公室的门，很快他看到了李老师。李老师对不起，我想回来继续上学。张玲看着李老师忍不住眼眶微红。张玲你回来了。李老师反应了好一会儿，脸上露出欣慰的笑容。好小子你终于是想开了，你先把这些书拿回去简单复习一下，
以后要好好学习，明年考个好大学。李老师笑着拍了拍张林的肩膀。张林坚定地说，我不会再让您失望。哥，忽然一道声音从办公室门口传来。张花花本来只是来送作业本的，但却忽然听到李老师说欢迎张林回来上学，于是不确定问道，哥，你真要回来上学吗？张林迎着张花花的目光淡淡道，没错，我本来成绩就很好，现在我没了桎梏，不回来上学哪来的前途。张林特地强调自己跟他已经没关系了，就是暗示他别多管闲事，他们之间没有任何关系。张花花，你哥回来上学你应该高兴。张花花挤出一抹僵笑，对张林说了一声恭喜，然后在上课铃声响起下转身去上课了。可是一离开办公室，张花花的脸上就立刻没了笑容。她没少听老师提起张林，尤其是张林为了家里放弃学业一事导致她经常被人议论。她很想反驳，这关她什么事儿？不上学是张林自己的决定，停学三年之事都已经忘得差不多，就算回来也不过是没用的挣扎而已，我有什么可担心的？张花花这样安慰自己，最后还忍不住啧啧两声，像她这种人就是一辈子老老实实打工的命。张林带着一大袋子书离开了教学楼，他并没有直接回家，而是打车去了一处工地。张林打工的地方就是在工地里做一些力气活。你小子怎么才来？眼前皮糙肤黑的男人就是张林的师傅王老六。王老六因为是工头，看他年纪小，所以不会给他安排重活儿，还会教他怎么操作工地的机器，所以张林非常感激他。师傅，我这次来是想和您告别的，我想回去继续上学。张林没有隐瞒，大大方方地说出了出来。你这个臭小子终于想明白了。王老六先是一愣，听到这话忽然大笑起来。遥想进工地第一天，王老六就被张林的遭遇给打动了，一直叹气，这么好的孩子要扛这么大的担子，回学校好啊，将来有光明的前途，不必费在工地上。王老六满意的说完又叹了口气，我原本打算给你弄到食堂做些轻松活，算了，我再找找人吧。张林闻言追问道，师傅，食堂您能把人安排进去？李经理被撤掉了，他弄的那些破伙食把领导吃坏了肚子，目前正在准备把食堂承包出去，领导把这事交给了你师傅办一位工友大哥解释。王老六露出一抹得意之色，徒儿，我跟你说，食堂的工作比工地轻松多了。忽然张林打断道，师傅，这食堂我能承包吗？在场的人全都愣了一下，旋即纷纷发出大笑。你小子会做大锅饭吗？就是啊，你可别把你师傅坑死。我虽然不会做大锅菜，但是我可以雇人来做，还能做到比原来的食堂便宜，你是认真的？王老六感觉张林不像是在开玩笑。我可以。张林认真道。王老六沉思了一会，突然他大手一拍道，那今天的晚饭交给你来弄，我把领导叫过来亲自品尝。好，师傅你就放心吧。因为留给张林准备的时间并不多，张林必须抓紧时间，当即便急忙离开了工地。他敲响了邻居家的房门，秀婶儿，你在家吗？小林，张林被请到了客厅，他直接说明来意。听到要雇自己当厨师，陈秀一脸惊讶。秀婶儿，我认识的人里只有你厨艺好，你不用有压力好吧？陈秀犹豫了一会，最终还是点头同意了。两人便前往菜市场，最后两人大包小裹的去了工地。张林把做什么告诉了陈秀，秀婶儿正常发挥就行。张林笑道。马上到了工人们下班的时间，陈秀将做好的菜全都装在了大盒子里。两人正忙着，就看到有工人走了进来。没一会，王老六也来了，同时一起来的还有几个油头粉面、穿着非常光鲜亮丽的男人。领导好，张林立刻客气地主动打招呼，然后亲自给领导们打饭。领导没说什么，接过餐盘就去到了一旁就餐。张林很有眼力见的跟着领导一起走，总不能等领导亲自来叫他。孙总，这位就是我徒弟。张林，王老六笑着道。孙总道，你的菜做得不错，但我听说你连钱都没有，那即便我把这个生意给你，你有钱做下去吗？孙总，讲实话，我的优势并不大，但我还是想尝试一下，机会是留给有准备的人。至于承包食堂的钱，我有一个请求，我想按天支付承包费，如果您哪天看到我出现重大错误，可以随时终止合作。张林笔直地站在那里，满脸的真诚。孙总不明所以地笑了一声，然后道，如果今天的伙食我不满意，你就白忙活了一场，你甘心吗？不甘心，张林道，但如果因为怕亏掉今天这一点饭钱就白白错失一个机会，我更不甘心。下一秒，张林也不知道是不是自己看错了，他好像看见孙总的眼神忽然变了，刚才的打量和怀疑少了许多。张林没有继续多想，孙总也没继续多说，站起身转身离开了。走之前把王老六叫了出去。领导走出工地食堂，一些关心张林的人七嘴八舌地主动安慰张林。张林耸了耸肩，表示他并不难过，随后看向内疚的陈秀笑道，秀婶儿，谋事在人成事在天，一工头回来了。不对呀，他不是得送领导吗？怎么回来这么快？坏了坏了，领导肯定生气了，工头的面子都不给了。这时王老六一脸严肃地来到了张林跟前。小林呀，刚才领导说了。王老六说到这里叹了口气，没关系，师傅失败就失败了，意料之中的事情。这个时候王老六忽然哈哈大笑起来，臭小子，领导说可以把食堂包给你，上一秒还安慰张林的众人这一刻纷纷替张林高兴。张林也是一阵惊喜，在心里狠狠地给自己鼓了一把劲，真的成了，这是一个美差，王老六完全可以给别人然后从中捞一些好处，但他并没有。张林非常感谢他的师傅，师傅你对这位孙总有多少了解？这位领导给他这个机会称得上是他前途上的一个恩人，他很想知道这个领导是个怎么样的人。孙总好像也是家里的老大，一个人养活着下面的兄妹，王老六回忆说道。原来如此。张林回去跟陈秀一起收拾碗筷，全部都收拾好这才离开。第二天天还没亮，张林就骑着自行车前往菜市场进菜，然后送到工地，最后又马不停蹄的在七点半之前赶到了学校。不过就在他刚骑车来到校门口时，张花花、张朵朵姐妹二人站在校门口，
原本张玲打算直接过去，结果张朵朵急忙跑了过来拦下自行车。哥，你真的继续上学了？我以为二姐在开玩笑。张朵朵心里，张玲应该继续上工地打工，你还来找我做什么？张玲语气冷淡。你凶什么啊？张朵朵叉着腰，我们去一边说，有件事对我还挺重要的。张朵朵说着就强行拉着张玲向另一边走去，同时叮嘱张花花，二姐你先回去吧。张花花什么都没说，转身离开。他们一直来到路边的树荫下，张朵朵这才看了看四周，然后说道，哥，你说你以前不上学不是挺好的吗？赚点钱还能给我们花，你把钱投资给二姐读书多好，将来最起码还能有人能出人头地啊。你如果没别的事别再找我。张玲不想和张朵朵在这个问题上过多的纠缠。我有正经事。张朵朵继续道，哥，你也知道我现在和李大壮谈恋爱，还住在他家里，将来我跟他就是要结婚的，那你把我的陪嫁给我吧，20000就行，要是现在拿不出来也没关系，你在工地不是认识很多人，跟他们借吧。张朵朵一脸期待等张玲答应。张玲并不意外张朵朵跟他要陪嫁钱，因为上一世他经历过一遍，可结果张朵朵以及那混混李大壮一家人没一个瞧得起他的，同样的坑他张玲不会踏第二次。张朵朵，我记得我们已经承诺过互相再也不打扰，对吧？你的嫁妆自己去解决，我没义务给你准备。张玲说完推着自行车离开。张朵朵气急败坏的大吼道，张玲，你就是想看我过得不幸福对不对？你怎么那么冷血，你太令我失望了。张玲冷笑一声，头也不回道，你跑来跟我要陪嫁，觉得没陪嫁让你在李家没有面子，别人连一分钱彩礼都不给你，你怎么不觉得没面子啊？人家连彩礼都不想拿，你不应该反思你自己为什么这么不值钱吗？说完再也没有停留的彻底离开。才不是这样，李大壮的爸爸妈妈说了，娘家才是外人，我要陪嫁是为了以后过更好的日子，才不是我不值钱。张朵朵找到了可以反驳的理由，一定是张玲不想把陪嫁钱给他才会说那些话。忽然张朵朵笑了，她想起小时候的一件事，妈妈说我以后嫁人就把她那个金戒指给我，我现在就把金戒指拿回来。张朵朵哼了一声，刚好她知道那枚金戒指放在什么地方。骤然回到课堂上，张玲属实有一些不适应，好在狠狠掐了一下胳膊，痛感令张玲知道眼前是真实的。张玲有一个同龄人不具备的优点，那就是她的心态超级稳。张玲给人一种老练的感觉，班主任李老师也说她成熟许多，不像普通学生。上了一天的课感觉怎么样？办公室内李老师对张玲一脸关心问道。张玲苦笑，我在努力适应，没关系，以你的聪明肯定会很快适应。对了，小玲，这是校服，明天穿校服来上学吧。忽然李老师从办公桌下面拿出了一套崭新的校服。李老师，多少钱？我给您，这套校服尺码太大，别人穿不了，刚好适合你。扔在那里也是浪费，李老师笑着说道。张玲知道李老师肯定是想让他接受，才编造出这么一个理由。谢谢李老师，张玲没有推脱。张玲告别了李老师，在准备离开学校时，他看到张花花和几个女生在校门口有说有笑。张玲就瞥了一眼，然后骑上自行车离开。张花花，那人你认识吗？有一个女生突然拍了他一下，另一个女生笑着开口道，花花怎么会认识那种灰里土气的打工人？张花花听着同学们说张玲，她心里是丢人。刚到食堂里，张玲就看到李秀婶儿在忙活，师傅王老六也在一旁帮忙。张玲前往会计办公室，半晌从办公室里出来，张玲看着手里的钱，心中说不出的高兴。刨除成本，她的纯利高达300块钱，最好再雇一个人，张玲并不贪心。在和陈秀把食堂收拾干净，回到小区后，张玲提出让陈秀找一个品行端正的人一起去食堂干活。陈秀表示没问题，与陈秀分开，张玲转身回了自家。可就在他开门之后顿时一愣，家里进贼了，到处都是东西，简直没一个能落脚的地方。恰好这时一位邻居路过，说张朵朵上午回来的。张玲紧皱眉头，这家里都是些日常用品，还有什么是张朵朵能看上的？将房内重新规整后，张玲发现张朵朵拿走的基本上都是她的个人用品，只要以后换个门锁，张朵朵便无法再进入。与此同时，张朵朵在灯光下正照着手指上的金戒指，这一枚能卖好几千块钱呢，她才不要留给张玲。陪嫁的事情你跟你哥说了吗？低于20000你绝对不能干。你想啊，这陪嫁钱是拿过来给咱们俩过日子用的。李大壮翘着二郎腿躺在那里吞云吐雾的说道。提起这事，张朵朵顿时就气不打一处来，当即板起脸道，他说没义务再照顾我什么。李大壮眼睛圆睁，愤道，他真是这么说的？张朵朵点了点头。李大壮毫不客气道，他说没有你就同意？张朵朵，你脑子被驴踢了吧？李大壮，你敢吼我？张朵朵本就郁闷，见李大壮敢训自己，不由得想起张玲白天时说的那些话，你让我去要陪嫁，那你们家给我的彩礼呢？你把我的彩礼给我啊，我哥他说我不值钱，你和你爸妈是不是真这么想的？李大壮他们家的确想不花钱把张朵朵娶到家，但这种事怎么可能直接说出来？老婆，咱们家的情况你也知道，之所以想让你把彩礼早点拿过来，是为了咱们以后过得更好，我也是为咱们俩这个小家着想啊。李大壮一顿甜言蜜语下，张朵朵不哭了，抬眼问道，你真是这么想的？当然，李大壮信誓旦旦说道，可是我哥他真的没有钱。张朵朵不生气了，你哥都有钱上学，我不信他弄不到钱，无非是不想给你，甚至我觉得你爸妈可能早就给你留出陪嫁钱。张朵朵闻言目光闪烁，认为有道理。
那我该怎么做？张朵朵忍不住问道，继续找他，直到他肯拿为止。李大壮笑道。张朵朵点了点头，那我们明天早点过去，去家里找我哥，实在不行我就发动邻居。第二天一早两人就来到了家，只是敲了一阵始终不见回应。我哥没道理不在家啊。张朵朵本以为这么早来能把张玲堵在家里，但好像扑了个空。李大壮并不在意，没关系，大不了去学校找他，咱们来都来了，家里还有什么值钱的东西？一并拿上。张朵朵同意了，当即掏出钥匙开门，插了半天钥匙愣是没能打开门。别费力气了，看来你哥早早把锁芯换了，你哥肯定是觉得你就是一个外人。王，你还为此自责？张朵朵脸色沉了下来，之前心里的那几分愧疚瞬间烟消云散。哥，你休想占据爸妈留给我的彩礼，你休想！张朵朵气愤的发誓。从菜市场进菜，再大包小裹的送到工地食堂，张玲一个人全部搞定。陈秀今天把人带过来了，张玲的第二位员工叫陈翠。张玲与陈翠认识了一下，跟着忙活了一会，张玲必须得去学校了，便离开了工地。校园内充斥着青春的气息，活一世的张玲对这种感触最为真切。伴随着铃声响起，新的一节课开始，张玲迅速将注意力集中在课堂上。中午他在学校食堂吃，回班级的路上，张玲远远的看到了张花花和同学走在一起。张花花，我怎么感觉你好像认识他？快老实交代，你不会早恋了吧？面对几位同学好友的打趣，张花花冷声道，我先回班级了。当天下午，张玲得知明天整个高三年级会进行一场月底模考。放学后，张玲被李老师叫到办公室。明天模考，你不用压力太大，害怕张玲受到打击。李老师率先给张玲做心理辅导。无论成绩多糟，我都欣然接受。张玲觉得应该给李老师点信心，听到你这么说，我就放心了。李老师笑道。从校门口出来，张玲照例先前往工地，多了陈翠、陈秀轻松不少。在工人们吃完晚饭后，张玲被师傅王老六拉到一边，说今天有一位领导去找孙总，希望能把工地食堂包给他们家亲戚，结果被直接拒绝。张玲很意外，那位孙总会为了他一个毫无关系的人拒绝一位领导。张玲目送王老六走远后，去了一趟会计办公室。回到工地食堂，他第一时间给陈秀和陈翠两人开了工资。当回到小区时，他上楼就听到了熟悉的声音。哥，你怎么回来的这么晚？知不知道我在这里等了你好久？张玲看着理直气壮走过来的张朵朵，不禁眉头一皱，这个白眼狼竟然还有脸来，你来做什么？张玲不想闹得太难堪，但也没给张朵朵笑脸。哥，我带李大壮哥来看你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我知道你不喜欢李大壮哥，但你得给李大壮哥点面子吧。张玲扫了一眼站在张朵朵身边，穿着紧身裤、豆豆鞋，染着五颜六色头发，一看就是非主流。张玲让自己平下心来，没有理会李大壮，对张朵朵道，我也和你说过了，分家之后各过各的。哥，那我明说吧，我今天来是拿爸妈留给我的陪嫁钱，我希望你能把陪嫁钱给我，这样我还认你这个大哥。张朵朵脸上露出一副理所应当之色。张玲差点以为自己听错了，是自己昨天说的不够清楚吗？况且我稀罕当你哥吗？张朵朵，我昨天跟你说的很明白，没有陪嫁钱。张玲冷着脸说道。那你上学怎么有钱呢？你少骗人了，你就是把爸妈留给我的陪嫁钱藏了起来，你就是想不给我们。张朵朵不相信，一脸固执说道。这一番话属实把张玲气得肝疼，张玲都想狠狠抽以前自己俩耳光，问问当初的自己，这就是你心疼的妹妹，人家就是这么想你的。滚！张玲强吐出一口气，攥着拳头，似乎下一秒就会直接给他一拳。张朵朵见此情景被吓了一跳，她从没见过张玲对她露出过这种眼神。别怕，有我在这里，我不允许他欺负你。李大壮揽住了张朵朵的肩膀轻声说道。我知道你对我有意见，看不上我，但是我想告诉你，你今天敢这么对待小玲，你会后悔的。李大壮说完这句话，拉起张朵朵的手就准备离开。站住！张玲却突然叫住了两人。你手上的戒指哪儿来的？张玲盯着张朵朵手指上的金戒指，想到昨天张朵朵把家里翻得乱七八糟，她现在才知道张朵朵的真正目的。张朵朵被张玲的眼神吓得咽了一口口水，理直气壮道，这是妈当初答应给我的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张玲眯起了眼睛，金戒指的确是母亲生前戴的那枚，被张朵朵戴在手上，张玲只觉得被糟蹋，张朵朵也没有资格拥有那枚金戒指。可张朵朵的架势，她想要回来怕是很难。别再来打扰我，张朵朵，我希望你记住这句话。张朵朵冷哼一声，你别自作多情，我告诉你，大壮哥给你厉害多了，你以为你是谁？周围的邻居纷纷主动前来相劝，小玲啊，你们兄妹别闹得这么僵啊，虽然你妹妹不成熟，但你当大哥的让着点她嘛。是啊，小玲，就算分家了，但不也是兄妹嘛。张玲只想呵呵，她为这个家付出足够多，最后换来的是什么？几位大妈，我劝你们以后阴雨天气尽量少出门，乱说话容易被雷劈啊。回到楼上，张玲翻出书本，明天是她重生回到学校的第一次模考，李老师对她抱有很大的期望，她不想让李老师太失望。挑灯夜战，不知不觉来到了凌晨，张玲必须让自己休息。第二天，她又骑着自行车去了菜市场，将一大包菜全部绑在自行车座后面，车把手两边挂着两大袋，张玲用力踩着脚蹬向工地食堂骑去。李秀、沈儿和陈翠早就到了，正在忙活早餐。工友大哥们陆续来吃早餐，张玲等来师傅王老六，和王老六坐一桌边吃边聊，吃完后就回到学校。张玲拿着自己的模考班级座位号
去考场等待考试。令他没想到的是，他竟然和二妹张花花分到了同一个班级。上一世，张花花是整个高中为数不多考上重点大学的学生，即便是李老师都夸赞张花花。二妹张花花很优秀，上一世看着张花花考上好大学，他的确骄傲过，很多人羡慕他，以后肯定会跟着妹妹张花花过上好日子。可惜上大学后的张花花从不主动联系，最后大学毕业哪怕过年都不见回来，以工作忙敷衍了事，几年后整个人玩消失，令张玲彻底心寒。在二妹张花花心里，他已经成了可有可无的累赘。收回落在张花花身上的目光，张玲不再想上一世，这一世他有重新来过的机会，前途是自己创造出来的，他张玲也会考上好大学。第一科目考完，张花花交卷过后直接离开了班级，这样一来避免兄妹二人的碰面，张玲乐见此景。接下来的几科考试，张花花一直都是考完就离开，在即将开始考试前进入教室，从始至终他都没往后面看过一眼。下午最后一科考完，张玲顿时轻松下来，长吐了一口气。至于今天考得怎么样，张玲忍不住露出无奈的苦笑，他这一次好像的丢人令李老师失望了。模考成绩第二天就出来了，而且进行了年级大排名，张玲的成绩意料之中地排在很后面，反观二妹张花花大榜前十，妥妥的尖子生。张玲耸了耸肩，嘴角衔着一抹若有似无的苦笑。另一头，在张花花所在的班级拿到校园排名的张花花，第一眼寻找的就是他本人的成绩，然后寻找某一个人的名字，209。张花花看到这个名次感觉蛮可笑的，他的成绩是那般亮眼，而他的这位大哥遥遥落后200名之外。这一刻张花花认为他彻底超过了张玲。办公室内，张玲再次被李老师叫到了办公室谈话。张玲，你偏科太严重了，李老师的话令张玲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，但是没关系，你才回来不到一周，李老师突然话锋一转，竟然夸了起来，尤其是你的英语成绩十分令我惊讶，能保持这种水准以后只会更高，李老师说道。从办公室离开，张玲的手上多了一摞厚厚的各科重点资料笔记，这可是好东西，也是张玲目前最缺的。对李老师的这份帮助，张玲无以为报。今天张玲没在工地食堂一直忙活，有陈翠这位大姐的加入，张玲决定把这部分时间用在复习上面。刚到小区楼下，张玲又看到了三妹张朵朵。张玲本想当作没看见，无视张朵朵，自己回自己的家，但张朵朵却快步走了过来，一上来张朵朵大声强调道，我不是来找你的，我是来看大娘们的，看到我这身衣服了吗？李大壮哥特意给我买的，现在你知道李大壮哥对我有多好了吧？听到这里，张玲算是明白了，张朵朵嘴上说着来看邻居大妈，实则是想在她面前装逼，特意秀一波，从而营造出一副她很幸福的样子。对此张玲只觉得幼稚可笑，没事就请你让开，只是张玲的冷漠并没有令张朵朵走开，恰恰相反，在张朵朵看来，她的这一番话是对张玲的强力回击。张玲是想要逃离，哥，现在你知道李大壮哥对我有多好了吧？我觉得你欠李大壮哥一个道歉，如果你把陪嫁钱还给我们，我和李大壮哥愿意原谅你。张玲实在绷不住了，以前他还只觉得张朵朵是恋爱脑，现在他觉得张朵朵不只是恋爱脑，还很蠢。张玲沉声道，你最好别逼我删你，赶紧滚你。张朵朵呆了一下，张玲懒得理他，头也不回地进入楼道。张玲，你瞧不起我，你瞧不起李大壮哥，你一定会后悔。他本想在张玲面前炫耀一番，却没想到张玲根本不在乎，这令张朵朵的内心十分受挫。在张玲回到楼上用功复习之际，张朵朵回到李家，忍不住把气氛撒在了李大壮身上。又来进菜啊，你每天这么跑不嫌麻烦吗？每天我给你送过去一趟10块。闻言张玲心头一动，成张玲可以接受这个价格。商定完后，张玲带着菜先去了工地食堂，并将以后直接收菜的事跟陈秀和陈翠两人说了一下。听到菜贩子会把菜送过来，陈秀替张玲感到高兴。老师在前面讲模考题，张玲在下面不停地做着笔记，有之前李老师给的各科资料笔记，对张玲来说吸收知识会相对容易许多。自从张玲回来上学后，除了李老师，其他老师对他也蛮照顾的。最后一节自习课，张玲跑到了办公室向老师请教问题，结果二妹张花花也在。办公室里的老师谈到两人的兄妹关系时，恰巧被在场的其他同学听得正着，于是这件事很快在班级之间传开。张玲直截了当道，说吧，你找我想做什么？张花花缓缓开口，哥，我希望你能主动退学。张玲神色一闪，因为你我现在成了被人议论的对象，你考的那点分更是让我跟着你一起丢脸。哥，你放弃上学吧，继续上学只会浪费时间，毫无意义，反而会连累我。张花花一脸冷淡的解释，不过下一秒看到张玲忽然笑了起来。张花花，你若是认为我给你丢人，你可以跟你的同学说我不是你哥。张玲说完无比干脆的转身离开。工地食堂，身穿校服的张玲与一群农民工们坐在一起有说有笑，此时忽然有人说，对了，三七的地我听说要卖掉。众人的目光纷纷看向王老六，王老六并未否认，我了解到的是孙总不太同意。众人闲聊着，而坐在其中的张玲心中不由得荡起一层涟漪，他想起上一世三七那块用地的最后结局的确被卖掉了，如果他没记错，
因为此事，孙总好像受到了总公司惩罚，前途都因此断送。可以说，卖掉那块土地给孙总的职业生涯提前画上了句号。不行，他不能让孙总重蹈覆辙。师傅，孙总现在办公室吗？我有事找他。小林，孙总是大忙人，要是小事的话，你最好别打扰孙总。王老六提醒道。师傅，我有很重要的事，既然如此，你跟我来吧，我带你去见孙总。王老六放下手中的筷子，准备亲自带路。不多时，在王老六的带领下，师徒二人来到了临时办公处，也正是孙总工作的地方。王老六在张林的注视中先敲响了门。臭小子，你最好是有重要的事。王老六开玩笑道。不给张林说话的机会，王老六拍了拍张林的肩膀，催促快进去。张林跟着女秘书走进了办公室。说吧，你有什么事？你最好在一分钟内说完。在张林进来后，孙总连头都没抬。张林对此并没有生气，他知道孙总作为大领导，有很多事要做。张林直接道，孙总，我想建议您关于三期的那块土地。您最好等一个月，你来就是为了跟我说这个。孙成眉头皱起，盯着张林，眼中充满审视。张林从办公室里出来，见王老六在等着自己。此刻办公室内，孙成继续工作了片刻，手中的笔再次停下。张林刚刚的话在脑海里回响，那块地有可能会被国家征用。孙成陷入沉思，一定是我想多了。他一个半踏入社会的小年轻的话不必当真，摇了摇头。孙成不愿再想这件事，当下卖掉是符合所有人利益的，包括他自己。几分钟后，他又一次停了下来，随即站起身，来到墙壁上挂着的建设地图前。师傅，这钱还给您领取之前压的工资和昨日的工人伙食费后。张林拿出一沓钱递到了王老六面前。你别跟师傅客气，你那三个兄妹正是用钱的时候，王老六没有立刻收，笑着说道。我那三兄妹，我们现在分家了，为了让王老六放心收下。张林简单说了一嘴分家的事。分家？王老六当即一愣，旋即大笑道。分家好啊，这三年里我可从没见他们中的任何人。来工地看过你，徒弟你那三个妹妹弟弟没有你重情重义。行了，天色不早了，你赶紧回去吧。张林不知道，此刻在三妹张朵朵心中，她已经被五花大绑的押上刑场，进行一番严厉的批斗审讯。当然，除此以外，张朵朵还寄希望于去世的父母，希望替她狠狠教训张林，从而令张林主动道歉认错。幸好张林不知道这事，否则他会气到一晚上睡不着。关于孙成听没听得进去自己的建议和提醒，张林无法确定，也不好去办公室询问。昨天在孙成面前，他能说的都说了。徒弟，想什么呢？师傅，关于三期那块土，您帮我关注一下。你小子怎么还关心起这事儿了？你既然想知道，我帮你留意。就是张林没有解释。自打与菜市场的一位老板达成长期合作，每日定时定点送菜后，张林多了一个小时的睡眠时间。经过数日的适应，张林已经找回当初当学生时的状态。张林的目标，先考进前200名以内再说。张花花之前说他的成绩令他感到丢人的话，至今历历在目。张林没有忘记，甚至憋着一口气，想着一定要考出高分数，让张花花知道他回来继续上学，同样能考上大学。但张林更清楚，想打脸张花花，不是一个月就能做到的。还有一件事令张林比较满意，自打那天与三妹张朵朵坦言二人没有血缘关系后，连续一周，张朵朵就像消失了一样，总算清静了。没有张朵朵时不时的蹦出来，她现在学习都轻松了。张林不知道，张朵朵没再找他，是因为张朵朵在想办法联系张花花和张小张二人，三人一起讨伐他。只是张花花好找，张小张完全没消息。这天，张朵朵在中午的时候来到了学校。花花，你说四弟不会有什么事吧？我让李大壮哥帮忙找，也没找到他。在张花花面前，张朵朵露出一抹担忧。他那么大人了，应该不会有事。张花花清冷的脸上并没有太多的表情。找不到张小张，张朵朵对于他和张花花去找张林谈话，感到心里没底。张朵朵想联合张花花、张小张，就是想让张林变回以前那的大哥。张朵朵说道，花花，那可全靠你了，我又没对不起他，只是选择和李大壮哥在一起。但他也不至于气死了。张花花想起他之前在操场上劝说张林退学时，张林的那种冷淡，的确与以前的张林判若两人。张朵朵脸上满是气愤和抱怨，在他看来，张林就是想逃避身为大哥的责任。张林不应该那么对他，这对他不公平。花花，张朵朵发现张花花突然沉默不说话，不由得拉了拉张花花的手臂。张花花摇头道，没什么，关于张朵朵说的上一句话，没有做任何回应。张朵朵并没有注意到这一点，继续道，花花，那咱们俩什么时候一起找大哥？放学后，张花花一脸认真的沉声说道。闻言，张朵朵甚是欣喜，她知道花花、张花花说话比她管用，如果张花花肯替她主持公道，事情变成了一半。张林那张嘴肯定是说不过花花、张花花的。一时间，张朵朵心中信心十足，心情大好。姐妹二人约好，晚上放学，在校门口见，然后一起等张林，三人谈一谈。不过傍晚放学后没看到张林身影，他怎么还不出来啊？张朵朵的话令张花花目光微动。你在这里等我，张花花叮嘱了一句，然后快步走向教学楼。与此同时，工地宿舍，小子，这点小伤
不算什么。王老六看着忙前忙后伺候自己的张林，心中感动。在下午第二节课时，张林突然接到来电，说师傅王老六被意外坠落的钢管砸到了肩膀，得张林顾不得上课，第一时间赶往医院。王老六也算是捡回了一条命，可他明明记得上一世并没有这件事发生。孙总说了，让我带薪休息一个月，饭钱由公司出。王老六笑道。听到孙总这般大气，张林有些意外。孙总的仁义令张林忍不住心生几许佩服与感慨。师傅，回头我让秀婶儿单独给你煲鸡汤。王老六对张林照顾有加，如今王老六受伤，张林自然不会看笑话。我还真有点想喝鸡汤了。王老六没有拒绝，因为他知道张林是真的希望他能早点好。张林笑着点了点头。对了，你之前跟我说的，我昨天听到消息，暂时不卖了。好像是孙总忽然做出的决定，总公司对孙总的做法很不满意。王老六忽然话锋一转，提到了张林交代关注的事。张林神色一闪，这么说的话，他之前跟孙成说的那些产生了作用，改变了孙成卖掉那块用地的决定。孙成这是在拿前途赌，赌他张林说的那些话会变成现实。想到这里，张林都忍不住佩服孙成的胆量。张林有信心，孙成不会赌输。不会跟你小子有关吧？王老六看着张林，一脸疑惑地问道。他总感觉张林知道些什么。师傅，被你猜中了。王老六翻了一个白眼，全然不信。张林家的小区，张花花、张朵朵姐妹二人在学校没等到张林，只好来家里敲门，貌似张林并不在家。张花花淡淡说了一句，明天总能见到他，不过就在即将走出小区时。他们两人听到了关于张林的议论，食堂当老板。姐妹两人听到是张林后，全都心情复杂。张朵朵一脸惊愕怒斥说，花花，我知道大哥为什么要分家了，他就是打算当老板。张花花心里在消化这个重磅消息，张林竟然承包工地食堂当起了老板。最令他想不通的是，张林如何包下这种美差的，承包食堂的人每天都不少赚。张花花曾经建议张林把工地食堂包下来，张林真把这件事做成了。花花，你说大哥是不是把爸妈留给咱们俩的钱拿去做这个食堂生意啊？张朵朵越说越认为自己猜对了真相。花花怎么办啊？我们明天先在学门口等他，如果找不到就去工地食堂。张花花沉声道。张朵朵见要等到明天，有些不太同意。花花，要不咱们现在就去工地找他吧。张林回到小区后，几位大妈主动跟他说话。张林一开始疑惑，直至有人询问承包工地食堂一天能赚多少钱，才恍然大悟。张林道，没关系，秀婶儿他们知道就知道。陈秀突然一拍脑门，一定是翠翠姐。昨天来我家，她跟咱们小区的这些邻居聊了一会，秀婶儿真不碍事。张林笑了笑，摆手说道。张林目送陈秀进入楼道后，他也转身回家。迎面出来的一位大妈告诉他，张花花和张朵朵姐妹二人回来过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张林下意识的眉头紧皱，尤其是三妹张朵朵，之前是带上混混李大壮，现在改为叫上张花花一起。张林冷笑一声，别说你们姐妹二人，就算加上张小张，他也不会再继续让他们吸他的血。第一天，张花花、张朵朵姐妹二人没能找到张林。第二天，两人在校门口依旧没看到张林的身影。却不知，两人都被待在保安室里的张林看得一清二楚。张林也是没办法，不想搭理这两人，只能躲在周大叔这里。他那三个白眼狼兄妹，周大叔是认识的，周大叔对三人在学校里的表现了解不少。除了张花花、张朵朵和张小张，全都不好好学习，每天混吃等死。周大叔一个局外人，瞧得一清二楚。你小子准备躲在这里多久啊？有些事躲避并不是办法，是需要解决掉的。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张林突然起身，推开了安保室的房门。另一头，张花花和张朵朵等了好半天，依旧不见张林出来，打算前往工地食堂。而就在两人即将动身时，突然发现张林从保安亭里走了出来。花花，你看，原来他躲了。张朵朵拉了一下张花花的胳膊。张花花点了点头，意识到张林可能是故意的。看着张林推着自行车缓缓走近，姐妹二人并没有动，直至张林来到跟前。张朵朵，大哥，你是不敢见我们吧？怎么不继续躲着一辈子别出来？你们俩想做什么？哥，你不应该那么对自己的妹妹。张花花沉默片刻，悠悠说道。那我将她供起来。张花花的话令张林感到无比可笑。但凡张朵朵当个人，他都不会那般态度。张林，你没资格说我。张朵朵闻言愤愤地盯着张林。张林被气笑了。张朵朵，我不止一次说过别来打扰我吧。你。张朵朵顿时气得发抖。张林收回落在张朵朵身上的目光，他看着张花花，你最好带着你的妹妹滚蛋，要不然我可不保证我不对你们动手，你还想要打我？张朵朵瞬间立马炸毛。张花花将张朵朵拉到身后道，好，暂且不谈，但大哥你承包食堂生意总该给我们一个说法吧？为什么要给你们说法？张林眉头一挑，你私自贪了我和花花的陪嫁钱去做生意。张朵朵的表情就好像下一秒就要上来把张林给撕碎了。张花花，张林依旧无视张朵朵，而是看向张花花。张花花一开始有些闪躲，重新迎上张林的目光道，至少你需要告诉我们一声。张林突然当着姐妹二人的面呵呵一笑，但仅一秒钟，他瞬间收起所有情绪，冷冷道，你们不会还想说我挪用了爸妈给张小张娶媳妇的钱，爸妈还有给你们生老死葬的钱，你们可真是两只标准的吸血虫啊。张花花沉默不语。张朵朵傻乎乎道，
花花，你听到了吧？他自己承认了。张花花微微皱眉，感觉张朵朵有点蠢。张琳再次被张朵朵成功气笑了。张朵朵，你应该去寻找你的亲生父母，他们肯定会给你陪嫁钱。张琳实在懒得解释，尤其是跟张朵朵这种人。因为哪怕他说出事实，张朵朵也不会相信。张琳，你少转移话题。张朵朵气急败坏。张琳感到无比可笑，以前他以哥哥的身份看向张朵朵，在无论张朵朵做什么都不觉得过分，实际上张朵朵就是刁蛮任性无理的人，这才是张朵朵的真实面目。心中一阵索然，无论对张花花还是张朵朵，张琳不想多费一句口舌。张琳骑上自行车离开。你回来，那承包工地食堂的钱是哪来的？张朵朵想要追出去，却被张花花一把拦住。花花，你干嘛？这事儿不能算了。张朵朵不解地看向张花花，张花花却并不这么认为，她感觉张琳说的可能是真的。三妹，你放弃吧，你在说什么？张花花看着自私自利的张朵朵，她的目光忽然落在了张朵朵手上的金戒指，道：你已经拿走了金戒指，别再胡搅蛮缠了。张朵朵心头一跳，后悔来之前忘记把金戒指摘下，要是张花花跟她抢金戒指怎么办啊？张花花不想继续待在校门口，我回宿舍了，你也快回去吧。不等张朵朵说些什么，张花花扔下一句话后，径直朝向那宿舍方向走去。张朵朵张了张嘴，最后悻悻地说：你不想要，那我就自己去想办法。张朵朵摸着手上的金戒指，很快她笑了，她想到一个可以拿捏张琳，让张琳乖乖交出钱的办法。面对两个白眼狼妹妹质问的张琳，并没有过多的纠结这件事。来到工地食堂，看着工友大哥们，张琳还是比较喜欢和他们相处。众人谈及张琳，言语之间都是羡煞王老六收了一个好徒弟。张琳的性格温和，几乎每个人都听过张琳停学，只为把学习机会留给三个兄妹，令许多人对张琳刮目相看。回想起张琳在工地里，他们佩服张琳为生活的努力，也心疼张琳作为大哥，同时又有些庆幸张琳的日子开始逐渐变好。一旁的陈秀和陈翠再次看向张琳的眼神，全都发生了不同程度的变化。他们知道张琳不容易，陈秀家里的条件也很一般，可也没到张琳这种程度。张琳尴尬一笑，自嘲道：你们就别打趣我了。花花，你知道大哥以前在哪个工地打工吗？学生宿舍内，张花花突然接到了张朵朵的来电。面对张朵朵的询问，张花花呆愣片刻道：我不太清楚，原来你也不知道啊。电话里，张朵朵主动挂断了电话。放下电话的张花花眉头微皱，张琳在工地打工干活，很少跟他们说，除了知道张琳有一个师傅叫王老六。但张琳说过，师傅王老六很照顾他。张朵朵的询问令张花花心里生出的一缕惭愧很快消失不见。作为家里的老大，支撑起整个家不是应该的吗？另一头，李大壮见张朵朵没能从张花花那里问出确切位置，不由得嘲讽：我以为他学习那么好会知道这事，看来跟你一样，花花忙得很。张朵朵一心想找到张琳所在的工地，那还不容易跟踪你大哥呗。李大壮随意道。张朵朵眼睛一亮：李大壮哥，你真聪明。李大壮大笑道：也不看看我是谁。李大壮哥，我们找到工地，逼他把陪嫁钱给我，到时候我们的日子肯定要比现在还幸福百倍千倍。张朵朵道。张琳的生活逐渐好转，学业也进步明显，张琳觉得一切都在好转。张琳每天就是这三点一线，她并不知道身后有一个人偷偷连续跟踪她。确认张琳承包的工地食堂，李大壮再把这个消息告诉张朵朵。张朵朵既开心又激动，可惜不知道每天具体能赚多少钱，但我估计至少得有几百块。李大壮说着，眼里充斥极度色彩。李大壮心头一动，下一秒他一把抓住张朵朵，神色激动道：你说让你哥把工地食堂给我做怎么样？张朵朵和李大壮一拍即合，李大壮让张朵朵立刻给张琳打电话，这叫做先礼后兵，跟张琳商量，倘若张琳不同意，他们再去工地里闹。张朵朵拿着李大壮的手机，再次拨出了张琳的电话号，可一连几次都只能正在通话中的提示音。李大壮突然一拍大腿，说道：你哥把电话号码拉黑了。张朵朵愣住了，李大壮无比肯定的点了点头，没错，张朵朵听完并不打算善罢甘休。李大壮哥，我们明天中午先去学校找他商量。张朵朵有了决定，李大壮自是没意见。当听到同学告诉校外有人找自己，张琳微微一愣：谁找他？李秀婶儿，师傅，来到校门口。大哥，是我们找你。张朵朵忽然笑道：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。张琳没有闲工夫搭理张朵朵。你放心，我们不是跟你要钱。李大壮急忙跑到张琳前面。我给你们一分钟时间。张琳淡淡道。张朵朵，李大壮对视了一眼，最后张朵朵笑着开口：我给大哥你道歉。张朵朵给他道歉。张琳微微侧目，他没有因为张朵朵的道歉，认为张朵朵真的变了，黄鼠狼给鸡拜年。事实的确如张琳猜测的那样，只听张朵朵的话风陡然一转：听说大哥你承包了工地食堂。我和李大壮哥商量了一下，我们一致认为会严重影响学习。大哥可以把工地食堂交给李大壮哥来做，我和李大壮哥替你解决后顾之忧。说完，张朵朵还做出可爱的样子，企图打动张琳。张琳此刻心里直呼：好家伙，张朵朵，你真是有一套。大哥，我和李大壮哥真是真心替你着想。张朵朵继续一副天真烂漫的样子。张琳连忙做了一个打住的手势，她实在想吐。哦，张琳真的干呕了一下。张朵朵妥妥的恶心人的人才，无人能及的那种。张朵朵成功做到了这一点。
你看看，我说吧，你一定是又学习又做食堂生意累到了，你把食堂交给李大壮哥。张朵朵依旧自以为是的说着。张林毫不留情的大喝一声：“闭嘴！”张朵朵吓了一跳。张林扫了一眼二人，头也不回的进了校园。望着张林潇洒离去的背影，张朵气得直跺脚，怒道：“张林原本看在兄妹一场的份上，但现在是你逼的，别怪我让你颜面尽失。”李大壮感觉丢人，安慰道：“看来你哥吃硬不吃软。”咱们下午去工地。张朵朵点了点头，心里对张林只有满腔怒火。张林不想把工地食堂生意给他，那他就让工地上那些人知道张林是如何对待他的，认清楚张林的真面目。张朵朵心里想着，一定要出这口恶气，让张林后悔。就在张朵朵和李大壮准备先回去，撞见了张花花。看到张花花，张朵朵远远的便摆手打招呼。张花花见状，径直来到了二人面前：“你怎么来了？”张朵朵正想说是来找张林的，但迅速压了回去，不想让张花花知道这件事。嗨嗨，我和李大壮哥刚好路过。张朵朵说着，将李大壮拉了过来，介绍道：“给你介绍一下，他就是李大壮哥。”李大壮本人听到这话，得意的叫了一声：“花花，你好，我是李大壮。”看着李大壮大红色贴身短袖以及紧身裤黄色豆豆鞋，怎么看都让人感到嫌弃。张花花终于有点理解张林为什么会不同意，如果让他选择，绝不会找李大壮这种。面对热情的三妹，张朵朵道：“我还有题没有做完，得先回去了。”“你着什么急啊？”张朵朵看着张花花没说两句话就匆匆离开，忍不住撅嘴抱怨。我怎么感觉你姐对我好像有意见啊？李大壮注视着张花花的背影，皱眉说道。张朵朵闻言笑道：“李大壮哥，你想多了，反倒是我大哥，他最坏了。”张朵朵哼了一声。李大壮有些意外，张花花会看好他，这令他心情十分不错。李大壮眯起了眼睛，张林不同意他和张朵朵在一起，明显是看不起他，他必须得出。张林以为足以断了张朵朵和李大壮想要工地食堂的念头，但他万万没想到这两个人会跑到工地，在王老六等人面前。张朵朵一把鼻涕一把眼泪的告状，企图让这些人一起给张林压力。在这方面，张朵朵是有把握的，只要拳头站他，张林要么鱼死网破，要么就把工地食堂生意给他和李大壮。张朵朵哭得梨花带雨，站在一旁的李大壮都佩服张朵朵的演技。可是，无论是作为张林师傅的王老六，还是其他工友，此刻看向他们两人的眼神全都怪怪的，且没有一个人说话。张朵朵有点装不下去了，为什么这些人会这么看他呢？他们不应该一起谴责张林，说张林的不是吗？可是他怎么感觉这些人一点动静都没有，反而好像有点讨厌他呢？张朵朵懵了，李大壮也是一脑子江湖，两个人的脑子加起来没四两重，他们不知道自己表现得太明显了一点。张朵朵3年来第一次现身，且一上来就说张林的不是，并屡次提及想接手食堂生意，在场的工友们不是傻子，如何听不出来？很显然，张朵朵这个妹妹就是一个白眼狼。小丫头，你真是我徒弟的妹妹？王老六沉声问道。张朵朵连忙解释道：“叔叔，我真是，我叫张朵朵。”我姐姐叫张花花，我四弟叫张小张，这是我男朋友叫李大壮。那你知道你哥爱吃什么吗？你知道你哥经常穿哪两件衣服吗？你知道你哥在工地一天要干多少活吗？王老六面无表情地发出三连问。张朵朵被这一串问题瞬间问懵了。张朵朵张了张嘴，发现什么都说不出来，因为她对王老六的问题貌似一个都不知道。张林喜欢吃什么？张朵朵发现自己真的不清楚，因为他们兄妹三人往往吃不了的，吃剩下的张林都会吃光。忽然张朵朵眼睛一亮，我大哥喜欢吃剩菜。大哥说衣服经常洗穿的舒服，他干多少活我不了解，但他说过一点不累。张朵朵发现自己竟然全部答上来了，不禁有些得意，可他发现在场众人看他的眼神反而更带有敌意。就在这时，旁边有人突然开口：“小姑娘，你哥是喜欢吃剩菜，还是想可着你们先吃？我告诉你，我都知道你哥最喜欢吃的是瘦肉，你根本不配当他的妹妹。”张朵朵下意识的想要反驳，但半天终究说不出口。你不配拥有张林那么好的大哥，工友大哥的话都如同一把重锤，狠狠砸在张朵朵的脸上。可是谁让张林是大哥呢？他又没逼张林做那些事，他只想让李大壮哥多赚一些钱，身为大哥的张林奉献一下又怎么了？张林的付出也是他自愿的。你们跟张林都是一伙的。张朵朵此刻的心态崩了，露出蛮横无理的真实面孔。这些人都是坏蛋，全都替张林说话。想到自己来抹黑张林，从而逼迫张林交出工地食堂生意。可到头来纷纷教训他，这令张朵朵越想越气。面对张朵朵的撒泼，此刻所有人替张林感到心寒。张林这么好的一个人，会有如此妹妹？小丫头，你走吧。王老六开口下了逐客令，他是看在张林的面子上，才会让张朵朵和李大壮进来。可张朵朵就是一个白眼狼，更何况他清楚张朵朵和张林没有血缘关系，张朵朵如此没良心，别说张林感受如何，他感到无比的心寒。我要见你们领导。张朵朵要让这些站队张林的人统统丢了饭碗。众人无不倍感可笑，你们敢嘲笑我，你们这些农民工全都臭死了，你们一辈子只配给别人打工。张朵朵的这番话令许多人顿时变了表情。你走。王老六强忍住火气，冷冷道。张朵朵感受着众人被自己激怒，傲然道：凭什么动手打我啊？张朵朵泼妇姿态十足，她如果挨打，正好有适合的理由报警，让人坐牢。
王老六真怕有人忍不住，属实是张朵朵太气人了。怂货，胆小鬼，窝囊废。张朵朵知道没人敢动，就在张朵朵说些更难听的。她发现众人的目光朝她身后看去，张朵朵下意识的转身回头。张朵朵看到的是一张冰冷的脸，没错，张玲来了。在听到陈秀说张朵朵来到工地，她立刻赶了过来，刚好撞见张朵朵说的那些话。不等张朵朵改口，直呼张玲的大名，啪！张玲面无表情的扇在了张朵朵的脸上，张朵朵懵了，她一脸不可置信，张玲竟然动手打她。张玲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扇她，滚，立刻滚！张玲冷冷的看了李大壮一眼，你也滚，你牛逼！李大壮被张玲的眼神吓得没敢轻举妄动，而且他知道现场的人都会帮张玲，他会吃亏，所以李大壮忍了。张玲，我张朵朵从今以后没有你这个哥。张朵朵哭红了眼，对张玲只有仇恨。张朵朵恨恨的看了张玲最后一眼，转身拉起李大壮的胳膊，灰溜溜离开。师傅，诸位，对不起，张玲倍感歉意。一位位工友纷纷上来各种安慰。张玲一开始本以为工友们劝说他不要和张朵朵闹僵，要照顾张朵朵之类的话，结果恰恰相反，众人纷纷赞他，这令张玲内心颇为感动。张玲不知道，在他没来之前，张朵朵有多过分，是张朵朵的行为激怒了所有人。没人会为了张朵朵这种自私自利的人去指责张玲，他们只会心疼张玲的付出。张朵朵来工地大闹一场的事到此为止。学生宿舍内趴在床上认真看书的张花花看到手机突然来电，是张朵朵之前打来的电话号，按下了接听键。张朵朵的声音响起，花花，你给我坐住，张玲她动手打我。听完张朵朵的描述，张花花眉头皱起，我会争取让她给你道歉，无论你有什么错。动手打人终归是不对的，张朵朵哭诉着，张花花安慰了好一会，才让张朵朵的情绪平稳下来。挂断电话后，张花花捏了捏眉心，搞得她有些心烦。张花花尽管不想给张玲打电话，但答应张朵朵，还是找到了张玲的电话，拨了过去。张玲看到来电，不用猜她都知道，张朵朵跟张花花告状了，所以张花花主动打给她。张玲直接拒接，张花花没有放弃，继续拨打。这一次，张花花发现电话出现了无法接通，张花花脸色一变，她知道自己被拉黑了。张玲怎么可以这样？张花花没想到自己会被张玲拉黑。这令张花花的烦躁再次升级，她有点后悔答应张朵朵，说让张玲道歉的那些话了。张玲不知道张花花此刻的郁闷，她完全不受张花花电话的影响。张玲不会给自己找不痛快，她现在只想把心思用在学习上。这一晚，张玲依旧学到午夜才上床睡觉。第二天来到工地食堂时，看到了一张令她十分意外的面孔。小林，我大侄儿，他叫王小七。小七，跟你小林哥打个招呼。小林哥，你好。王小七站了起来，露出憨厚的笑。看到王小七，脑海里关于上一世王小七的画面迅速闪过。王小七其实蛮可怜的，跛脚，因为这一点一辈子都没有娶妻生子。但王小七非常孝顺，王老六无儿无女。王小七作为侄儿，王老六年迈的时候一直是他照顾，直至王老六去世。张玲道，小七，以后咱们就是兄弟。王小七露出憨笑，更不好意思了。王老六见状接过话茬，让张玲边吃边聊。20分钟后晚饭结束，工友们散去，张玲询问王老六对王小七是如何安排的。我打算跟领导说一下，让小七这孩子做一些轻松一点的活。小七腿脚不利索，我有一个赚钱的门路，你让小七试试如何？如果小七做得好，我敢保证凭借这个生意，小七未来绝不会饿肚子。其实在看到王小七的那一刻，他十分认可王小七的人品，是值得信赖的人。你没逗你师傅吧？王老六不确定问道。张玲苦笑道，师傅，我怎么会逗您？如果失败了，无非是耽误小七几天时间罢了。王老六闻言，顿时来了兴趣。行，我让小七跟着你干。张玲便把他要做的生意简单描述了一下。臭豆腐，张玲笑道，师傅，您别小看这种小吃，而且这个东西不累，算是一门手艺。听到是手艺时，王老六有些心动了，小七他能学会吗？我手把手教他，师傅您大可把心放在肚子里，大不了失败，我让他来食堂帮我，反正有我一口吃的，就绝饿不到他，我替他谢谢你。王老六知道张玲是真心想帮他，才会想着让王小七做这个生意，否则张玲大可不必主动询问。王老六一开始还以为张玲想让王小七去工地食堂帮忙，没想到要弄一个新生意。唯一令他不解的是，张玲为什么会做臭豆腐？不过王老六没有去追问，他尊重张玲的隐私，他只需要知道张玲是值得信赖的人，不会害小七就可以了。与王老六商定，王小七那头只是王老六一句话的事，给陈秀、陈翠两人结算了工资。张玲算了一下目前有多少钱，他现在一共有4000多，拿出2000作为臭豆腐生意的本钱。上一世他给一个臭豆腐卖得极好的商贩打过工，当下王小七来了，想到能帮助王小七，又能多一个进账的生意，张玲自然不免再次动了心思。他出钱交给王小七去做。当天晚上，张玲努力回想臭豆腐的制作方法。一日，张玲开始为做臭豆腐生意做准备。王小七在王老六的命令下，成了小弟，跟着张玲跑。张玲决定买一辆二手自行车，拿到焊接师傅那里，搞一辆小摊推车出来。晚上的时候，两人采购必须用到的，王小七直接跟他住在一起，张玲教他制作臭豆腐的方法。
王小七基本已经会弄了。小七，我们明天出摊，张林伸出手。王小七满脸憨笑。第一天摆摊，仅王小七一人，张林并不放心，有一些东西还是需要王小七跟着他学习。张林之前是先来摸底过，没有卖臭豆腐的。呀，你来啦！看到张林和王小七推车出现，一个卖凉粉的中年大哥笑着开口打招呼。张大哥，中午好啊！张林当即笑着主动回应。一会我让小七给你做点臭豆腐尝尝鲜，那多不好意思啊。那行，谢谢啦。与张阿牛说话间，王小七已经开始麻利的倒油下锅。不多时，王小七制作好了第一份臭豆腐，张林将第一份臭豆腐送给了张阿牛与那些反应过激的路人。几乎相同，张阿牛看着手里的臭豆腐，嘴角抽动，这也太臭了。张阿牛属实难以拿出勇气吃一口，这东西真能卖出去吗？张林对此并不奇怪，就连王小七在第一次闻到臭豆腐的味道时都是一脸懵逼，但张林有信心。张大哥，其实他真的还可以。张林笑着鼓励。张阿牛虽然不太相信，但张林第一个送给他，属实不好不吃。一开始张阿牛只想着立刻咽下去，可就在下一秒，他的表情忽然一变，变成了惊讶。不用问，看着张阿牛又扎起一块臭豆腐进度，张林就知道张阿牛被惊艳到了。好吃，你这臭豆腐真不错。不等张林说话，一位路人突然询问，对臭豆腐味道到底如何？我对天发誓。张阿牛立刻说道。路人闻言旋即转头对张林说道，老板，你这臭豆腐给我来一份，3块钱一份。张林笑着说道，没想到给张阿牛送一盒过去，张阿牛直接给他做了一个广告。行，路人立刻递上来3块钱。张林看向王小七道，小七，给这位客人做一份。王小七点了点头，立刻捡了10块小豆腐放入油锅之中。路人们只当张阿牛是托给张林打配合，在众人的注目下，路人小哥吃下了第一块臭豆腐。路人小哥吃下后面露惊诧之色，当即不由自主地说了一声好吃。紧接着和张阿牛一样的操作，将剩余的几块臭豆腐迅速消灭一空。老板，给我来一份。老板，我也要一份。张林都没想到开张竟如此顺利，属实是意外之喜。小摊位前很快就聚满了人，王小七有点忙不过来了，但他的脸上特别高兴，他没想到自己跟着张林学的臭豆腐如此受欢迎。第一天意料之外的成功，算是给张林和王小七开了一个好头。回到家，两人就开始迫不及待的数钱，今天的纯利润有200块钱。王小七听到就那么一会的功夫赚了200多块钱，他真的被惊呆了。王小七张大了嘴巴，张林拿出一张100元大钞直接塞到了王小七手上道，小七，这是你的。看着手里的100块，王小七懵了，张林竟然给他这么多。王小七连忙把钱还给了张林，他说的给他10块钱他都十分满足。面对王小七的样子，张林能猜到王小七的想法，2个小时收入100块对王小七来说的确不少。其实即便这样，张林觉得他给的也不算特别多，张林不容拒绝的抽出一张50的塞到王小七手上。小林哥，我听你的。王小七知道张林对自己好，王老六几次叮嘱过他，张林学习好能带着他赚钱是他的福气。张林带着王小七出门进货，准备明天出摊的原材料。晚上的时候，张林带着王小七下馆子。夜里的时候，张林继续学习，王小七则按照张林之前教的方法继续制作臭豆腐。翌日张林早上没有去工地食堂，有陈秀和陈翠忙活足够了。王小七还在睡觉，张林并未叫醒，他知道昨天晚上王小七忙到很晚，张林非常欣赏。在张林坐在班级里上课的时候，王小七按照张林昨天说的拿着50块钱给自己买了一身新衣服。当王老六看到几天不见焕然一新的大侄儿王小七后，微微一怔。小林给你买的？王老六好奇问道。王小七摇了摇头，看得王老六有些蒙圈。二叔，我跟着小林跟卖臭豆腐赚到钱了，小林哥说让我买身新衣服。王小七是一个不善言辞的人。王老六闻言面露惊讶，他知道张林带着王小七在弄臭豆腐生意。小七，你和小林能赚吗？王老六问道。王小七摇了摇头，看到这一幕，王老六苦笑了一声。没关系，跟着你小林哥好好干。小林哥说纯盈利200多。王小七挠了挠头，一脸憨笑。200多也挺好。王老六忽然猛地瞪大眼睛，后知后觉一把抓住王小七的胳膊，他没听错吧？小七，你确定不是20多？王老六怀疑自己听错了。王小七嘿嘿笑道，我没说错啊。王老六彻底震惊了。二叔，小林哥本来是要给我100的，我们要王小七解释一下。王老六闻言心中不免感动，张林愿意拿出100块利润分给王小七，张林完全可以自己做，没必要带上小七。然而张林还是这么做了，这说明张林念着他这个当师傅的好，帮助王小七也是变相的回报他王老六。王老六心里对张林这个徒弟一万个满意，旋即对王小七再次叮嘱道，小七，你小林哥是真心对你好，咱们不能忘恩负义。王小七点了点头。放学后，张林来到工地食堂，王老六表示想跟去瞧一瞧，张林自然是热烈欢迎。有了王老六等人的加入，王小七推着小推车一行人很快来到了商业中区。令张林意外的是，他刚来就看到昨天买过臭豆腐的顾客早就等在了这里。好家伙，还没把摊位彻底支起来，生意就上门了，属实把王老六等几个一起前来的工友们全都看了一愣。王小七负责制作，
张玲负责收钱，王老六等人站在一旁，无不面露感慨。原本张玲是想着忙活完，让王老六等人也尝一尝他们的臭豆腐，结果两个半小时再次售空，卖光了。张玲苦笑道：“师傅，你恐怕是尝不到了，明天我再多准备些。”张玲知道臭豆腐的销量不会差，却没想到会如此之好。王老六竖起一根大拇指，佩服张玲的厉害。小玲，你这生意好是好，但小心他人眼红。王老六在高兴之余，把张玲拉到一旁提醒，希望张玲能谨慎一些。师傅，您放心。张玲笑了笑，对此他早有对策。张玲并不怕同行竞争，就算有人学他，他依旧信心十足。收摊后，张玲主动找到张阿牛，推荐引流。张阿牛没想到张玲愿意主动帮他们增加生意，张玲初来乍到，只是想搞好关系而已。张大哥，我觉得出来摆摊的都不容易，我的臭豆腐小吃是因为很多人没吃过，基本都是抱着好奇试试的态度。这话深得张阿牛的认同。他想起第一次出摊的时候特别火，可过了一阵每天都是稀烂的卖。张玲的臭豆腐同样如此。这件事交给我。对了，接到管理部门的人稍后就到，你把钱直接给他就行。张阿牛突然话锋一转，谢了。张玲谢道，他之前跟张阿牛提过交摊位费一事。谢什么？张阿牛笑道。两人正说着，接到部门的人来了，张玲当场交了一个月的摊位费500块。交完摊位费，张玲告别了张阿牛，与王小七离开商业区。第二天晚上，张玲和王小七抵达摊位地点后，张阿牛带着另外几个商贩亲自过来。张玲不在乎其他人给他引流，他这么做无非是想和这些同行搞好关系，毕竟他是新人，他人嘴上不说，心里还是会有想法的。接下来张玲在面对来买臭豆腐的顾客时，都会提一嘴其他摊位，欢迎客人前去购买。最重要的是，张玲认为王小七可以一个人出摊了。什么味道？好臭啊，那里卖什么呢？张朵朵挽着李大壮的胳膊逛街，这引起了两人极大的好奇。没一会，两人来到了近前，张朵朵正打算说想尝尝，但下一秒立马咽了回去。李大壮哥，好像是我大哥啊。李大壮闻言仔细打量后，就是张玲啊。张玲不是回学校上课了吗？为什么会在这里？不对，张玲他在收钱。李大壮神色一闪，将张朵朵拉到一旁，低声道，老婆，他就是你大哥张玲。张朵朵闻言脸上露出一抹金色，张玲又做生意了。不仅如此，张玲只收钱不干活。看吧，你哥明明有两份生意，你哥到底还有多少事情是你们所不知道的啊？李大壮一脸阴阳怪气地说道。张朵朵脸色很不好看，他想起上次张玲动手打他，张朵朵心里恨死了张玲，认为张玲太过冷漠。你打算怎么做？李大壮问道。张朵朵哼了一声，为什么要走？我出现在他面前，看他被我撞破会是什么反应。在看到张朵朵和李大壮的那一刻，张玲的双眉下意识的一皱。张朵朵怎么又开始阴魂不散了？上次的事情难道还没让他长教训吗？这次张朵朵竟然还主动凑上来，不过只要张朵朵不搞事，他可以不做理会。3块钱一份，你们要几份？排到张朵朵之后，张玲神色平淡，这令张朵朵有些失望。他本来还想着张玲看到他后会很惊讶，然后露出慌张之色，然而张玲面对他就像面对一个陌生人，这令张朵朵暗暗咬牙，无比气愤。难道你张玲就不觉得对不起别人吗？一份。张朵朵学着张玲的样子，面无表情道。张玲收了钱，将王小七做好的臭豆腐送到了张朵朵手上。张朵朵接过后什么都没说，与李大壮聚到了一旁。你不尝尝？李大壮见张朵朵这样，眉头一挑。张朵朵摇了摇头，我没心情吃，肯定不好吃。如果说不是张玲的摊位，他不介意尝一尝，但若是出自张玲之手，他就没了任何心情。你不想吃，我也不想吃。李大壮同样有些受不了，他甚至怀疑那些人都是张玲雇来的托。算了，还是扔了吧。李大壮十分嫌弃的准备丢进垃圾桶。等一下，张朵朵突然制止了李大壮扔掉的举动。给我吧，尝一块。你真要吃？李大壮面露惊诧。张朵朵点了点头，钱都花了。说到最后，张朵朵的脸上露出一抹冷笑，他想明白了，他现在是消费者，如果他对臭豆腐的味道不满意，直接闹起来就能影响张玲的生意。李大壮闻言将臭豆腐给了张朵朵，在李大壮的注视下，张朵朵扎了一块放进嘴里，味道怎么样？是不是很难吃？李大壮见张朵朵忽然皱眉，立马提醒，但下一秒令李大壮意外的是，张朵朵竟然又主动吃了一块。李大壮呆愣了一下。李大壮哥，这东西好吃？张朵朵表情复杂的说道。他之所以皱眉，不是因为难吃，恰恰相反，臭豆腐的味道惊到他了。他以为味道不怎么样，可吃到嘴里闻着臭臭的臭豆腐，吃起来格外的香，让人迫不及待的想吃第二口。必须承认，张朵朵被臭豆腐的味道惊艳到了，而这也令他想要破坏张玲生意的想法为之落空。你没搞错吧？别开玩笑了。李大壮不愿意相信，可是他发现张朵朵的表情不像开玩笑。我也尝尝。李大壮也扎了一块放入嘴中，发现这味道的确很香。李大壮哥，你说我们有没有可能把这臭豆腐生意从我哥手中要过来？张朵朵悠悠说道。李大壮闻言神色一闪，但旋即皱起眉，你哥他大概率不会给咱们，我是他妹妹，就算他不想给，我们可以只要技术。张朵朵越说眼睛越亮。李大壮心动了，一开始
他以为那些人都是张玲找的托，但在尝过后意识到顾客是真实的，就像张玲那样雇一个员工，他当收钱。张朵朵和李大壮商量了一下，强求不可取，还是要从软的方面入手。张朵朵决定稍后和张玲低个头。李大壮心里是不情愿的，张玲本就瞧不上他，但他认为张朵朵说的对，为了钱暂时低头并不丢人。李大壮哥，咱们就低头求他这一次，等把技术弄来，以后大可不必看他脸色。张朵朵劝道，为了咱们就按照你说的做。李大壮同意了。接着两人便站在一旁，张玲见两人不走，意识到这怕是又动了歪心思。张玲对张朵朵太了解了，张朵朵无利不起早，大概率盯上了这个生意。看穿张朵朵的心思，张玲并没有在意。两个小时后，张玲让王小七收摊。你大哥快走了，咱们过去吧。看到张玲与王小七推车离开，李大壮拍了拍张朵朵提醒道。张朵朵嗯了一声，两人立刻走了过来。大哥，张朵朵主动开口。王小七看到张朵朵感觉有些眼熟。你说过没有我这个哥，张玲没给面子，拿张朵朵说过的话。打张朵朵自己的脸，张朵朵面色微变，脸上还要挤出笑容。哥，我已经知道错了，我给你道歉，你原谅我行吗？我们真知道错了。李大壮在一旁满脸虚伪笑意。若没有上一世的经历，知道张朵朵有多白眼狼，张玲的确有可能会上当。然而这一世，张玲不会被迷惑，张朵朵的白眼狼本性是不会改掉的。你们不必给我道歉，小七，咱们绕着走。张玲说罢，示意王小七改变方向。张朵朵、李大壮双双傻眼，张玲竟然不按套路出牌。眼看着张玲带着王小七从身边绕过去，越走越远，张朵朵不想放弃，又从后面追了上来。我和李大壮哥看上你的臭豆腐生意了，李大壮哥一直没有工作，日后需要用钱的地方有很多，你能不能带带李大壮哥，让李大壮哥跟你做臭豆腐，你雇别人给你打工，不如交给李大壮哥。工资方面，我和李大壮哥都没意见，可以吗？张朵朵打起了亲情牌。但张玲的心现在冷得像块石头，事实的确如他猜测的那般，张朵朵的确是奔着臭豆腐生意来的。我不需要任何人帮我，张玲冷冷说道。然后让王小七继续走，不用搭理这两人。张朵朵无法继续说下去了，张玲直接把他们的念头堵死。你大哥是铁了心，怎么办？李大壮一脸的不爽。张朵朵同样没了一丝笑容，张玲还那么狠心，令人无从下手。既然那个人是大哥的合作伙伴，咱们可以从他身上入手。我感觉他傻傻的。张朵朵眯起了眼睛。张玲软硬不吃，让人无处下嘴。张朵朵没什么好办法。但王小七的存在让他看到了希望。他知道张玲以前压根不会做臭豆腐，现如今突然做这个生意，那么掌握这个技术的必然是王小七，只要搞定王小七即可。第二天，张玲在结束一天课程，与王小七再次卖臭豆腐，也没看到张朵朵和李大壮的出现。这倒是出乎了张玲的意料，难道张朵朵放弃了？连续三天，张玲都没看到张朵朵和李大壮的身影。第四天晚上，张玲没有一起出摊，而是留在家里复习。待王小七回来，提及张朵朵和李大壮今天来了。张玲听完，这才明白张朵朵和李大壮为什么没有出现，根本原因是想单独与王小七接触。按照王小七描述，张朵朵想和王小七一起做臭豆腐生意，只要王小七提供技术，他们出钱出人，利润方面王小七占大头。不过被王小七当场拒绝，张朵朵和李大壮没能达成目的。回到家后，两人全都气愤，张玲难搞也就罢了，没想到看着憨憨的王小七同样难搞。无论他们说什么，王小七的回答就四个字，我不愿意。我要把这事告诉花花，让花花也知道他张玲现在做两个生意。张朵朵苦思冥想半晌后突然站了起来，决定与张花花沟通，让张花花帮忙。如果你姐也没什么好法子，就用我的方式把臭豆腐生意抢过来。李大壮冷哼了一声，接连吃瘪，令他十分不爽。张朵朵将张玲做臭豆腐生意说给了张花花听。你帮帮我吧，我和李大壮哥真的需要一个稳定收入。三妹，你和李大壮何必盯着别人？张花花直接把手机关机，不想掺和这事。另一头，张朵朵见电话那头没了声音，顿感失落，不知手机是真没电还是假没电。依我看，他就不想帮忙。李大壮冷笑一声。张朵朵沉默了。李大壮一想到那么多人买臭豆腐，就忍不住心中火热，必须搞到手。李大壮轻笑一声，交给我吧，我有办法两个生意，如今全都有人帮忙打理。张玲可以放心，把心思全部用在学习上。张玲也的确是这么做的。距离下次模考的日子越来越近，张玲的各科学习，他的错误率越来越少，已经从一开始的下游，来到了班级里的中游。又一天的学习生活结束后，张玲骑着自行车直奔工地食堂。师傅，我最近不跟小七去夜市，你带着一些工友大哥们晚上去看一看。我怕小七可能会遇到麻烦。张玲不知道他那白眼狼妹妹会不会甘心放弃。如果不放弃，特别是李大壮，本就是小混混。为了以防万一，张玲有必要跟师傅王老六说一声。王老六立刻心领神会，没问题。张玲点了点头，没再多说。张玲没想到，就在当晚，他让王老六等人跟着王小七，还真是跟对了。张玲接到警察叔叔来电时，才知道双方大打出手一事。张玲忍不住感到好笑。他清楚师傅和几位工友大哥都有不小的力气，收拾李大壮这些小年轻就跟完事的。李大壮属实是踩到钉子了。
这时，张朵朵也赶了过来，在看到李大壮的模样后，气得立马指着王老六等人破口大骂：“你们看看，把我李大壮哥打的，你们必须赔10万块钱！”张朵朵双手叉腰，泼妇姿态十足。听到这话，王老六等人全都没搭理张朵朵。一位警察叔叔开口打断了张朵朵，表示互殴，双方都有责任，但先动手的肯定责任更大。听到这话，张朵朵顿时像泄了气的气球，她清楚的确是李大壮主动找麻烦。与李大壮商量后，两人决定私了。王老六这头同样不想把事情闹大，各自在和解书上签了字。离开警局，张朵朵叫住了张玲，张玲只是冷冷地看着她，并没有说话。张朵朵早就看到张玲了，张朵朵又动起了歪心思，十分不要脸道：“哥，你总该拿一些医药费给我们吧？”没错，在张朵朵心里，管张玲要医药费没毛病，毕竟王小七是张玲的人，包括王老六都跟张玲是一伙的，他们打伤人，张玲就该负责。张玲看着张朵朵，她忽然笑了：“医药费没有，你可以去告，懒得啰嗦。”张玲扔下一句，头也不回的，与王老六等人离开。跟张朵朵这种没下线的白眼狼，没必要废话。张朵朵自己不要脸，她又何必给起脸？张玲，你好狠的心没能达到目的。张朵朵再次露出了她丑陋的一面。只可惜，走远的张玲对此充耳不闻。第二天，张玲来到工地食堂，得知师傅被叫到工地领导那里去了。直至张玲询问，方才知晓，原来是李大壮的父母来工地里闹，领导很生气。这令张玲眉头一皱，如果因为这事导致师傅等人被开除，张玲真的会感到内疚。众人都忍不住为王老六担忧，张玲没了心情继续坐下去，直奔领导办公室。刚到领导办公室前，张玲看到王小七正站在外面，不过不等张玲走向办公室，就被王小七一把拉住。小林哥，二叔嘱咐我不让你进去，王老六打算一个人承担责任。小七，你要是把我当你哥，就别拦着我。眼看着张玲即将进入办公室，王小七急得不行。而就在这时，办公室的门突然推开，正是王老六。师傅，你跟我过来，不用担心，孙总不会开除任何人，远离办公室后。王老六一开口，就给张玲吃了一颗定心丸。听到这话，张玲顿感意外。说起来，孙总不开除我们，是给你面子什么？听到这话，张玲忽然想到，难道是因为三期工程用地那事？徒弟，你帮过孙总，是真的？张玲点了点头，没有否认。果然是你，王老六脸上还是忍不住露出一抹惊喜之色。对了，孙总还说要见你，你抓紧去吧，我和小七在外面等你。王老六揉了揉眼睛，说完，不让张玲看到他眼红的样子，连忙转身走向王小七。王老六笑着摸了摸王小七的脑袋。叔侄二人等了大概7-8分钟左右，张玲从办公室里出来了。张玲苦笑了一声，点了点头，几个人慢慢往工地走。殊不知，孙成一直站在窗户前，目送张玲和王老六、王小七三人走远。张玲主动跑来给出建议，劝他不要卖掉三期用地，当时的他嗤之以鼻，不过他后面还是鬼使神差的相信了。之后他便顶上巨大压力，说出停手决定。等得他都开始陷入自我怀疑的时候，然而就在今天早上，他突然接到了一位上头领导的电话，领导对他的长远目光表示了极大的欣赏和夸赞。他孙成赌对了，张玲把师傅送回去后，自己就回家了。路上他跟王小七说了之后摊子的事情，说的很多，所有细节都到位的交代了，王小七全部都记住了。张玲虽然还是有点不放心，但是他现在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谁也不知道他的背包里有一份烫金的聘任书，因为他帮了孙总，孙总给公司争取了巨大利益，已经升任总公司副总裁，这个还在张玲意料之中。而让他惊讶的是，孙总要聘请他为自己的高级市场顾问，年薪30万。张玲实在没有道理拒绝，他和王小七一起走在路上，慢慢的往回走。重生后，张玲一步步摆脱了三个白眼狼，又开始布局自己的事业。现在他自己的事业蒸蒸日上，甚至已经达到了有些人一辈子都到不了的高峰。而他现在也仅仅刚成年而已，他知道他以后一定会更好，这辈子他要好好活。全文完。